有人觉得 UKTech 是马股最稳的现金奶牛 ，PAT margin 常年 50% 以上，账上现金一大堆，零负债，一听就是那种闭着眼都觉得安全的公司。但我们先停一下，如果一家公司真的这么完美，股价为什么好像自由落体一样？2025年 UKTech 的营收掉到 1.84 亿令吉，直接少了 17%， 利润也跟着掉，剩下9230万，跌了 19%。 很多人看到这里会马上反应，没关系啊，他现金很多嘛。对，他手头上确实有 1.36 亿令吉的现金和短期存款，而且零贷款比你这条一辈子在还车贷房贷的牛马强100倍。但这里就是最危险的地方，如果我们把现金很多直接等于风险很低，那我们其实已经看错这家公司了。UKTech 现在的情况更像什么？他们走的路线与马华10多年前的口号相似，要稳不要乱，公司要用增长去换来稳定。但是这公司背后同时有3股力量在拉扯它：一，咖啡机的需求在变弱；二，马币在升值；三，客户又非常集中。所以今天这支影片我们不聊背景，不讲故事，我们只做一件事，看清市场到底看好 UKTech 什么，又不看好它什么。来，我们先搞清楚一件事儿，市场到底为什么把 UKTech 归类为稳定派？很多人看股票找的是那种今年赚1块，明年赚2块，后年直接飞天的那种，但 UKTech 不是这套剧本，它更像什么？更像一台提款机，不刺激但稳定，不讲梦想但高股息。我们先看它到底还赚不赚钱。2025年说白了不是一个好年，他们的产品不是刚需，没有什么 demand， 但即便这样，它还是赚了9230万令吉。更重要的是，在环境不好的时候，它还能赚钱，这就有点意思了，对不对？更夸张的是，它的 margin 在电子代工这种行业，正常情况是你辛辛苦苦做1块钱生意，可能只剩几分钱。你猜 UKTech 是什么情况？每做1块钱生意，大概有5毛钱是净赚的，相当于 50% 的 PAT margin。 你说它是代工厂吧，这样又太贬低它了，它更像是在某个细分领域坐上了别人很难替代的位置。哎呀，总之就是它赚钱的能力跟你的嘴巴一样硬。但问题来了，光会赚钱还不够让市场放心，关键是这些钱有没有真的留下来？你如果看了 Architect 的 balance sheet， 基本可以用一句话总结，比小白脸还干净。银行贷款是1分钱都没有，然后手上握着 1.36 亿令吉的现金，这是什么概念？就像你身边有个人没有房贷车贷，还天天有现金流进来，这种人谁不想跟他做朋友？而且他的钱不只是账面好看而已，是真的有收回来的。2025年9200万的盈利，而经营现金流是9000万啊，这点很重要，因为市场最怕的不是你不赚钱，而是你看起来在赚钱。再看一个更有意思的地方，他1年资本开支不到200万，换句话说，他不太需要花大钱去扩张，机器不用一直买，厂房不用一直盖，所以你觉得他还需要把钱留下来干嘛？答案很简单，发股息。在2025年，他一共派了 1.1 亿令吉的股息，不要怀疑，你没听错，他赚9200万，股息竟然可以 1.1 亿令吉，听起来是不是觉得跟特朗普一样不靠谱？但市场居然不怕，为什么？因为市场觉得，既然你暂时没有更好的扩张机会，那你把钱还给股东，反而是一种纪律。说白一点，就是不乱花钱，本身就是一种能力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会把 UKTech 当成股息机器，稳定又肯派股息的，确实很容易让人把它当成防守型资产。但我们这里一定要踩一个刹车，我只是说稳定，但是没说它有增长。如果我们是因为觉得它未来会双位数增长才来看它，那我们大概率是看错片了。市场喜欢它的从来不是成长，而是这套能持续吐现金的能力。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把 UKTech 这层很稳的皮慢慢撕开来看，看它到底在发生什么。它有 98% 收入都是美元结账的，你只看马币就很像开了美颜滤镜看猴子。现在我们去掉美颜，用美元的视角来解读这家公司。2025年 UKTech 的美元收入大概是4300万，对比2024年是少了大概 11%， 这个负 11% 才是业务的真相。也就是说，它的订单确实是在往下走的，更准确的说，是之前的高基数开始回归正常，需求也没有再继续放大。但问题来了，为什么我们在马币的报表里看到的是负 17%？ 这中间多出来那一刀
就是马币对美元的亏损。美元对马币的年度平均汇率大概从2024年的 4.57 跌到2025年的 4.28， 刚好就是那个消失的 6%， 所以就变成一个很微妙的画面，业务已经少了 11%， 汇率再帮你压一层，直接变成负 17%， 听起来公司没有救了，对不对？但这里有一个更有意思的地方，我们如果只是单单看第四季度 UK Tech 的营收有1070万美元，对比去年同期是1050万，你发现了吗？按美元算，它其实是微微回升的，不是大反弹，但至少没有继续掉。但问题在于，从马币的报表是完全看不出来的，原因就是马币在这一年明显走强，直接把这个微微回升的信号全部盖掉。那我们接下来就要问一个更关键的问题，如果业务还在，那真正的风险在哪里？答案其实不复杂，就是业务集中在单一客户。UK Tech 的生意很赚钱，但它的赚钱方式是把它自己绑得很深。按地区来看，欧洲市场就占了 99%， 在客户数量上，它不是很多客户，只有几个但是很重要的客户。这种结构有好处，关系深，订单就稳。但代价是一旦那边有点风吹草动，你这边是直接感冒。欧洲那边这几年大家也知道，能源、通胀、地缘政治隆重来，消费者信心变得谨慎，品牌方也开始保守了，导致订单节奏放慢。所以很多人看到利润跌 19%， 就说这家公司不行了。但其实你要拆开看，有一部分是欧洲那边的需求在变弱，而另一部分是汇率在搞事情。如果你把这两件事混在一起，你就会做出一个很危险的判断，把周期波动看成竞争力崩塌。这两个是完全不同等级的事情。但话说回来，现实也没有那么乐观。因为如果2026年马币继续走强，在 4.2 以下游走的话，哪怕订单回来了，你赚到的那一笔美元换回来马币的时候，还是会被削掉一层皮。就像马劳在新加坡辛苦赚加班费，结果汇率帮你白忙一场。所以看到这里，你要有这个认知， UK Tech 并没有崩，但它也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轻松。接下来这段是整支影片最关键的地方，我们要聊一个有点反人性的东西。为什么一家公司可以同时看起来很安全，但又有点危险？听起来很矛盾，对不对？但 UK Tech 刚好就是这种案例。我们先从看起来最舒服的那一面开始。2025年底，它的总资产大概 2.09 亿令吉，其中有 1.36 亿是现金和短期存款。换句话说，这家公司超过一半的资产是可以随时拿出来用的钱，不是厂房，不是设备，是白花花的现金啊，大哥。这种公司在马股基本上就是防御力拉满，没有银行借款，没有利息压力，就算央行说要加息也不关他的事儿。你说这种公司安不安全？但问题来了，如果你只看到这里，那你其实只看到了盾，你还没看到它的毛。我们把收入拆开来看，2025年 UK Tech 总收入 1.84 亿，其中有 1.82 亿来自欧洲，基本可以当作几乎全部都在欧洲。这时候画面就很清楚了，你所有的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，它最核心的业务就是咖啡机模组，贡献了 97%， 达到 1.78 亿。而那个听起来很有未来感的生物科技业务呢，只有610万，几乎可以忽略。讲白一点，就是现在撑住整家公司的就只是一个业务和一个地区，加几个核心客户。这种同一个篮子的做法，到底是优点还是问题？我们先讲好的一面，为什么它可以赚这么多？就是因为它不分散，它把所有资源都砸在一个很窄但很深的赛道，高端咖啡机。而且它不是随便代工，它是那种客户设计产品的时候，它已经在里面了，软件、控制模块、整套系统，客户不是想换掉它就能换的。这就是为什么它可以拿到 50% 以上的净利率。说白一点，它是绑定客户，听起来简直就是躺着赚了，对不对？但同一件事从另一个角度看就没那么舒服了，因为你绑定的越深，你能转身的空间就越小，这就是代价。当欧洲那边消费开始变冷，或者品牌方客户开始不再发订单，你这边是直接感受到。所以这里最容易犯的两个错误判断，第一，他做很多国家，所以很分散，听起来合理，但实际上他最后卖去的地方几乎全是欧洲。第二，他有 1.36 亿现金，应该很安全。是，没错，但那只是短期安全。现金可以帮你挡子弹，但它不会帮你变多客户，更不会自动帮你长出新业务。所以我们要看懂一件事，现金是盾，业务结构是矛。现在 UK Tech 的情况是
盾很厚，但矛只指向一个方向。如果有一天那个方向被挡住了，事情就会变得很尴尬。所以到这里我们可以说一个判断了， UK Tech 很强，但它的强是一种用极致的专注换来了极高的效率，同时你也放弃了选择权。这就是深度绑定带来的稳定和风险并存。接下来这一段我们要探讨市场如何看待这家公司。市场现在在讲的故事就是把 UK Tech 当成一个有现金会派息的防守型资产，说白一点就是那种行情不好你也不太想卖掉的公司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手上有 1.36 亿现金，没有借款，然后一年还能派一个 7.5% 的高股息率，有他在手你晚上都能睡得着，所以市场愿意给他大概13倍 PE， 听起来很合理，对不对？但问题来了，所有看起来合理的定价背后一定都有前提，而且通常没人讲。那这个故事的前提是什么？其实很简单，就3个。第一，美元订单不能一直掉；第二，马币不能一直升；第三，欧洲客户那边不能突然出事。这3个简单的前提只要发生，就会对 UK Tech 不利。那这3个前提也不是公司自己可以控制的。那市场是不是乱给13的 PE？ 其实也不是，它是有底气的。刚才说过了，2025年公司经营现金流大概9000万，而 Capex 呢200万有的找，钱进来了基本上不用花出去，这才是它真正被市场认可的地方。不是它有什么增长故事，而是钱真的在流进口袋，也留在口袋。但同一个结构，问题也在这里，因为你越不需要投资，你其实也越难长大。你想一下，你不扩厂，不扩大业务，那你靠什么增长？只能靠客户多买一点，只能追求效率。这种结构的代价就是弹性变差。我们再把镜头拉近一点，它 99% 的收入都来自欧洲，大概 97% 的业务再给高端咖啡机提供模块，这结构是依赖一个地区，依赖一个品类，甚至某种程度上依赖几个关键客户。这时候关键问题来了，这个结构什么时候最危险？答案不是现在，而是当一点一点的变化开始累积的时候。所以我们要定一个指标，不用很多，一个就够，那就是美元的收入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同时告诉我们2件事，业务有没有在动，风险有没有在变大。如果美元收入守得住，像2025年第4季度那样，甚至还能微微回升，那说明什么？客户还在，订单还在。那现在的压力很大一部分只是汇率，这个稳的逻辑还成立。但如果哪一天美元收入开始连续往下掉，市场就会开始问一连串很现实的问题：欧洲是不是不行了？客户是不是在变？这家公司还能不能继续这样发股息？然后市场看待 UK Tech 的眼光就会变，从稳定现金机器变成一个成熟、单一、增长放缓的 EMS。 到时候定价逻辑会完全不同的。投资者一向来都是给 UK Tech 这几个标签，高现金、零负债、高股息这几个词一出来，投资者就会把这个投资和安全捆绑在一起，对不对？你要明白，高现金只能说明 UK Tech 暂时有缓冲垫，不代表底层的增长已经恢复。如果为了维持稳健的表象而把 98% 的利润都发完，而不去投入未来，那这份稳可能就是它未来最大的限制。但也不用过分担心，我们现在就要讲点前景，包括它的第2条路。先讲一个很多人最近看到但不一定看懂的东西。公司在2026年开始推一个长期激励计划，简单讲就是发新股给员工，最多可以到 10%。 听起来很多人第一反应是稀释了股东的股权，对，没错。但我们先别急着下结论，我们换个角度看，为什么一家公司要在这个时间点做这种事？通常只有一个原因，他开始觉得接下来的挑战可能不太一样了。这个奖励机制本质就是3件事。第一，留住人才。现在半导体电子这块不是缺订单，而是缺人，尤其是能做设计、做系统、写软件的人。你不给点激励机制，员工就走了，就是这么现实。第二，绑定业绩。这种计划通常会设条件，比如盈利要增长，或者 ROE 要达标等等。如果达不到，不好意思，股票拿不到。所以他其实是在做一件事，把管理层绑在同一条船，大家一起划，不是你划我看。第三，也是最关键的，他在暗示一件事，公司准备升级，不是规模升级，是技术升级。为什么要升级？因为原本那套高利润加高集中的玩法开始有点顶到天花板了，你再守也守不到哪里去。那怎么办？
只能找其他出路。接下来这部分就有点意思了。未来的咖啡机可能不是我们想象那种按一下出咖啡然后结束了。现在的趋势是越来越聪明，可以自己判断水温、压力，甚至根据豆子调整冲煮方式。讲白一点，就是咖啡机也要开始走 AI 路线。那 Yuki Tech 就是打算往这条路走。下一代控制模组会加东西，比如更高阶的显示屏，从简单的 LED 变成触控，加入更省电的零件，以应对欧洲对环保的要求。但这里一定要先冷静一下，因为很多人一听到 AI 升级就觉得那是不是要起飞了。冷静点，事情没那么简单。第一，要走这条路你就需要人，所以才有 LTIP。 第二，这条路需要时间，你不是今天加个 AI 明天客户就买单。第三，也是最现实的，客户愿不愿意跟你一起升级，还是他去找别人，这说不准。再讲一个很多人忽略的点，公司其实也在尝试做第二条腿，就是那个生物科技。听起来很有未来，对不对？但现在的体量还撑不起公司，只能算个脚趾而已。说白一点，它现在更像一个可能性，还不是一个肯定。所以我们要很诚实的看这件事。 Yuki Tech 确实在尝试转型，但问题是这条新路现在还不够大，也还不够确定。好，说到这里，我们可以把整件事情收一下。2025年对 Yuki Tech 来说其实很简单一句话，业绩在降落，但机器还在运转，因为之前虚高了，现在慢慢回到一个更正常的高度。你看它最核心的东西有没有变？赚钱能力还在， 50% 的净利率不是装出来的，现金流也还在，钱是真的进来，没有债，手上有一堆钱，这些都是他为什么被市场信任的原因。这点我们不能否认，他一边让你赚得很稳，一边又让你越来越难长大，这就是 Yuki Tech 最真实的样子。所以我们最后把整个逻辑压缩成一句话， Yuki Tech 本质上不是在卖成长，它是在卖可持续的现金流。如果你站在看好的那边，你其实在赌一件事，它的美元订单可以守住，欧洲那一块不会出大问题，这台提款机可以继续稳定吐钱，只要这三件事没坏，现在这套稳的逻辑就还成立。但如果你站在比较谨慎的那一边，你要盯的也很简单，美元收入有没有开始持续往下，汇率有没有继续侵蚀利润，新业务到底有没有真的长出来。所以最后我们真正要问的是，他现在这套赚钱方式还能撑多久？这是我答应观众接下来要做的视频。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用，记得 subscribe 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见。